可能人也有关系，他就是。辱骂小朋友是秽物，还一口一句调侃恶心。这里竟然是新竹知名的贵族托婴中心，教保员不但言语羞辱幼儿，甚至每天把小朋友绑在椅子上长达五小时，孩子跌倒也不管，放任幼童哭到睡着，甚至还拿尿布用力丢脸，一次不够再丢第二次。监视器曝光，揭穿恐怖虐婴真相。看监视器的时候是一边看一边哭，到底有几个小孩像我的小孩这样子被对待？教保员施虐都没人发现吗？监视器一查，发现托婴中心主任进进出出，一天长达十次，却漠视虐婴行为。受害家长五月二十号把十一个月大儿子送去后，开始发现男婴身上出现淤青，伤痕甚至越来越严重，惊觉不对。七月十二号一调监视器，这才发现一连串离谱施虐。半夜的时候，他会一直尖叫，一直挣扎，一直哭。每天要带他去托婴中心的时候，他会一直站在安全座椅上面一直哭。梦魇挥之不去，怎么也想不到把孩子送到去年评鉴优等、号称竹北最高级的托婴中心，每学期费用超过十万块，却换来恐怖虐待，甚至发现还有其他孩子也受害，家长心碎提告，社会局也介入调查，确定就是有违反儿少权法的相关规定，寄出重罚，最高是到60万元。托婴中心也发出声明道歉，坦诚疏失，决定无限期停业，但家长怒控园方避重就轻、粉饰太平，就怕停业后船过水无痕，再度改名另起炉灶，恐怖虐婴行径还会持续下去。记者何孟谦、潘建任、黄玉兰新竹报道。